在《植物大战僵尸》中，草蛇是种神奇的植物，据说它跟九头蛇有着血缘关系。草蛇的最高形态拥有三个头，神话中的九头蛇，一个蛇头一条命。不知道草蛇是否拥有这样的能力？今天我们来验证一下。我们安排几队僵尸由弱到强，先后验证草蛇的伤害、抗压以及生命。好的，废话不多说，测试开始吧。第一队是普通僵尸。经过测试，头多的草蛇确实比较快打败僵尸。草蛇每长一个头，伤害就增加100%。第二队是铁桶僵尸，伤害测完接着就是抗压测试。我们可以看到三头草蛇轻松解决僵尸，双头草蛇时间稍长点，一个头的草蛇需要走位躲避僵尸攻击。第三队是白眼僵尸，在白眼的板凳下，草蛇能给我们带来什么惊喜呢？是草蛇打败白眼，还是被白眼拍成蛇饼呢？只见草蛇用它的走位在秀僵尸。三头草蛇成功打败了白眼，紧接着双头草蛇也打败了白眼，就还剩草蛇了。它能逆境翻盘吗？最后白眼成功把草蛇拍成了蛇饼。这次测试验证，只要给草蛇背后足够的空格，草蛇可以秀翻僵尸，当然也只是一对一的情况下。好了，最后一个生命测试。好的，测试结果出来了，草蛇每多一个头就多有条命，伤害也跟着增加，可以抵抗致命一击。今天的测试就到这了，小伙伴们多多关注贺猪哦。